注意安全啊，老公。媳妇儿，我这些天肯定要想你的，媳妇儿。想我们就给我们打电话哦。我想你了，我开视频，我能看看你，能看看宝宝。我肯定要想你的，媳妇儿。关门吧，媳妇儿。好的，一你也定要注意好好的啊，在家。照顾好自己，我肯定要想你的，媳妇儿，爱你，媳妇儿。一定要注意安全。拜拜啊。拜拜。好好好。啊，我的腰疼，媳妇儿，不好意思。